灭黄外援来了，粉红椋鸟助阵新疆伊宁灭黄。近日，新疆伊宁启动了每年例行的筑巢引鸟行动，在短短10多天的时间里，已经吸引了20多万只粉红椋鸟前来新疆伊宁筑巢产卵。在伊宁县草原附近，当地有关部门堆砌了大量用来修筑堤坝的石块，用来吸引粉红椋鸟。由此经过的车辆和人群都会减慢速度，防止惊吓椋鸟群。当地草原及林业相关部门每年都会以此种方法吸引大量的粉红椋鸟前来筑巢，寄望于粉红椋鸟帮助人类消灭蝗虫，防范大规模的蝗灾。粉红椋鸟是一种迁徙性鸟类，属国家2级保护动物。它们主要以蝗虫为食，并且食量非常大，每天可捕100至200只蝗虫。当粉红椋鸟在此地定居之后，将迅速成为生物灭亡的耳目骨钩。蝗灾、水灾及旱灾是世界3大自然灾害。肯定有人会感到不解，我国都多少年没有出现蝗灾了，为什么还要耗费大量的人力财力治蝗，甚至于引鸟灭蝗呢？这样大费周章有意义吗？其实很少有人知道，包括我国在内的大多数国家都将蝗灾、水灾及旱灾并称为3大自然灾害。正是因为我国从建国初期一直重视灭蝗治蝗，所以才没有出现大范围的蝗灾。小小的蝗虫不容小觑，可以形成不可逆的灾害。横行世界的蝗灾依然存在，且大多数国家无可奈何。在已经过去的2020年，可能有人没有忘记东非爆发的可怕蝗灾，当时共出现了约3700亿只蝗虫。这些蝗虫群每天可能吃掉2600个人的口粮，当地几千万人陷入无粮可食的境地。科学家经过测算，每平方千米的土地上存在着近2亿只蝗虫，密密麻麻铺天盖地。贫穷落后的非洲当地人靠手捕捉驱赶根本无济于事。就算是在发达国家，蝗虫也是到现在都没有攻克的难题之一。11年前，澳洲也遭遇了近150年来最为严重的蝗灾，1000米宽的蝗虫群每天就可以吃掉近12吨粮食，每天可移动数百千米，所到之处寸草不生。此次蝗灾共造成约合96亿人民币的损失，当地农民痛心疾首，欲哭无泪。旧社会的中国也是蝗灾高发国之一，蝗灾范围之广，受灾程度之重，堪称世界第一。当时蝗灾爆发后，粮食绝收，受难灾民饿殍遍地，犹如人间炼狱。灾民对其恐怖的心理慢慢转化为崇拜，寄望于通过祭祀蝗神就能使蝗灾退去。可结果可想而知，在当时大规模的蝗灾可致几百万人饿死。许多人拿蝗灾和鼠灾相提并论，其实蝗灾更令人措手不及，危害更甚。鼠灾一般都发生在收获季节，粮食充裕，老鼠开始大量繁殖泛滥，而蝗灾出现在青黄不接、食物短缺的时节，在短时间内就可以造成绝收，让人无粮可食，活活饿死。蝗灾为何灭之不绝，又为何突然爆发呢？这与蝗虫本身的特性是有关系的。蝗虫并非一种动物，而是隶属于直翅目蝗总科中的所有昆虫。它们的种类繁杂，有大有小，能行走，会飞翔，可独居也可群居，危害极大。全世界大约有将近11000种蝗虫，其中我国存在近1000种蝗虫。在我国比较常见的蝗虫种类主要有东亚飞蝗、棉蝗等。蝗灾如何产生？对我国农业草原危害最大的就是要数东亚飞蝗了，遍布全国各地。从古至今，从东亚飞蝗引起的蝗灾也多集中在河南、河北、山东、江苏、内蒙古等地。蝗虫食量杂且大，长有锐利的口器，对水稻、小麦、高粱、玉米、芦苇等主要是绿色的植物来者不拒。蝗虫繁殖力超强，雌虫在一生中可交配45次左右，并且交配一次就可多次产卵。无雄虫交配时还可以单雌性产卵生殖，每只雌虫一生可产600枚虫卵。虫卵可在地下越冬，在次年2、3月份时，卵就会孵化成黄囊，经过10几天的时间就可以历经4次蜕皮，
最终成长为可以飞翔的蝗虫成虫。一旦形成规模，便会集群迁飞，形成蝗灾。当散居蝗虫变为群居蝗虫时，可谓所向披靡。在以前，由于人们的认知有限，生物学不发达，科学家一直认为散居蝗虫和群居蝗虫属于两个不同的物种。直到20世纪20年代，俄罗斯科学家才证实散居蝗虫和群居蝗虫只是同一物种的两种不同形态。科学家们将数只蝗虫放置在同一密闭空间内，发现当蝗虫数量达到20至30只时，蝗虫会朝着不同的方向移动，呈现出无序运动的状态。当密闭空间内蝗虫数量接近100只的时候，奇怪的现象便出现了。无序运动的蝗虫会朝同一个方向运动，蝗虫群相互碰撞摩擦后，它们会从比较温和的素食昆虫变成凶猛的肉食者。群居蝗虫会自相残食，若干横冲直撞的蝗虫在蝗虫群中会被其他蝗虫分食。同时，科学家发现，在食物充足的时候，蝗虫群会吃掉眼前所有的植物。当食物稀少的时候，蝗虫便开始自相残杀，以同类为食。蝗虫只能朝相同的方向移动，如果有个体移动方向不同的话，就会摩擦到非常薄弱的侧翼，其他蝗虫便会群起而攻之。生物灭蝗是否可行？早在2001年，河北地区草原就出现了大量土蝗虫，但是没有形成可迁徙的蝗虫群，所以当地有关部门立刻派出了大量出生近3个月的木鸡，在不到1个礼拜的时间里消灭了近1000亩的蝗虫群。科学家发现，木鸡、木鸭、野生鸟类及蟾蜍等动物只喜欢吃散居型的蝗虫，面对群居可迁徙的蝗虫群，它们也无可奈何。群居型蝗虫有毒，鸟兽避之不及。科学家发现，蝗虫身体中含有一种叫做 CYP305M2 的基因 C 基因，散居蝗虫的 C 基因不会出现任何变化和异常。此时的蝗虫身体为绿色，以蝗虫为食的动物会争先恐后的啄食蝗虫，而转为群居蝗虫后，蝗虫体内的 C 基因会马上发生反应，产生毒素。不但身体颜色发生改变，体内苯丙氨酸在 C 基因的作用下变为苯乙醛沃，从而水解为苯乙腈。这种物质带有刺激性气味，一般的鸟兽根本不敢靠近，就别提捕食群居蝗虫了。当群居蝗虫受到动物攻击后，苯乙腈会变为毒性非常强的氰化氢，严重者可致其他动物中毒死亡。这类的御敌手段使生物制蝗较难实现。我国的制蝗防蝗手段，我国最主要的手段就是在蝗虫未成为成虫前就将其尽可能消灭。此时蝗虫正处于蝗难阶段，无法迁飞，生物制蝗或者药物制蝗都能够产生效果。除此之外，在2014年，中科院动物研究所的康乐教授及其团队解析并绘制了6GB 多的非蝗全基因组序列列图谱，解开了多个困扰科学界多年的蝗虫难题。在生物制蝗方面，主要采用人工饲养的木鸡、木鸭，并且每年都要筑巢引鸟，吸引蝗虫的天敌，帮助消灭蝗虫。在药物制蝗方面，每年都要对草场及田地进行药物喷洒，在蝗虫未成为可迁飞的群居型蝗虫前，就将其灭杀。新型灭蝗手段，目前我国还在开展最新型的灭蝗实验，在未来可以让蝗虫感染一种叫做蝗虫病毒的致病菌。这种病毒可以在蝗虫之间互相传播，在10天后就可以杀灭感染病毒的蝗虫。这种方法要比其他手段更有效果。此次我国新疆伊宁筑巢引鸟正是我国防蝗治蝗的重要手段之一，希望在不远的将来，世界各个国家都可以完全摆脱蝗灾。